长相甜美的孟庭苇1990年步入歌坛，才出道一年就连发三张专辑，第三张专辑更是以一首《你看你看月亮的脸》在全亚洲大卖千万张，而得到了月亮公主的称号。年出版第四张个人专辑《冬季到台北来看雨》专辑的孟庭苇，同时以《冬季到台北来看雨》《无声的雨》《你看你看月亮的脸》三首歌曲入围香港十大劲歌金曲和十大新人奖，让孟庭苇成为乐坛名副其实的情歌天后。好歌不断的孟庭苇在随后的音乐道路中越走越顺，1999年出版的第五张个人专辑《谁的眼泪在飞》的主打歌至今依然是耳熟能详的经典曲目。谁的眼泪在飞，是不是流星的眼泪。产量极高的他又马不停蹄地在同年11月发行了自己的第六张专辑《风中有朵雨做的云》，熟悉的旋律，熟悉的歌曲，让人仿佛又回到了上个世纪的纯真年代。风中有朵雨做的云，一朵雨做的云。而让人意外的是，当时已经身为乐坛天后的孟庭苇在2000年12月宣布退出流行歌坛，引发轩然大波。不过好在2004年对乐坛甚为思念的孟庭苇又回来了，带着他经典的曲目和新歌重新为大家歌唱。想有你那么美丽，爱容易碎，我们终于学会相信。而今年8月31号，荣幸时光之约福州演唱会也将请到这位天后级的品质歌手，来和我们一起重温那旧时光里的爱情。聆听时光，荣幸十年，品质歌手大型演唱会，我是品质歌手孟庭苇，8月31日相约荣幸，我们福州见。